听到一个老朋友的消息，很是感慨，一切都在改变，但一切又仿佛没有变。刚来这座城市的时候，没有依靠，也不想明天会怎么样，每天都给自己打气，告诉自己，只要你肯努力，未来一定会更好。13岁那年，我掉入深渊。我不仅失去了父母，同时也失去了对爱的判断。有一天，我遇到了你。其实我也问我自己，为什么会进入这个行业？刚开始的时候，只是为了想赚点钱养活自己。后来有一位前辈告诉我，其实我们这个行业是可以让这个世界变得更美好的。简爱，你究竟是傻还是厉害？你要说我很厉害吧，我也赔了不少钱。如果你说我傻吧，我也赚了不少钱。现在，我可以坦然面对过去，也不再害怕爱和伤害。你真的怕死吗？